想我们吗，高雄？在地球爆炸之前，我们还有多少时间？口袋里我没时间，现在就是最高机会。不准你犹豫不决，有翅膀就高飞，有翅膀就飞。感谢大家在这么多的歌手啊、偶像啊、艺人里面选择了理想混蛋，今天站在台下看我们的演出。还扛沙弥达哎，是怎样？阿纳塞哦，这个没有彩排过哎。闭上眼看天空，看不见记忆中那种浪漫，而是那说不出。我真的好喜欢你，好喜欢你啊。就回到那依旧，情不自禁地想着你的笑容。说真的，没什么好哭的，对吧？人总会学着在孤单里长大，也没有什么悲伤不值得遗忘。而后来，我们终该不会要 K-pop 吧？真的要 K-pop 吗？我们敢唱，你们敢看吗？Come on， K-pop， 你以为 K 是 Korean， 但是你错了，我们的 K 是搞笑。要安怎对你讲出心内话？飞船才会再来表达我的爱。Oh， 我对落你无边的情爱。一个人对着空气说可爱，你是否也想念着我？哎，
只管在乎向往的一切美丽，值得我们等待。你看，就让我们接着别走太远。我就觉得，就是我们一路走到这里来，然后。其实我们的家人朋友在面对我们可能离开原本的工作这个决定的时候，他们都是他们花的勇气可能比我们花的勇气更大，去接受我们去追求梦想的这个决定，所以真的很想要感谢他们。你也要没有那个看台剧看哭的，看到哭。离开的一路上反复升起，灿烂的星空下的彼此许下。